未来，眼镜将解放我们的双手，以一种全新的方式去了解世界。而今，我们带来小米首款智能眼镜，通话、显示、导航、拍照，一副眼镜全部搞定。小米智能眼镜通过光波导技术让镜片显像，内核是一块 0.13 英寸的 Micro LED 显示屏，犹如一粒芝麻大小，但亮度却高达200万尼特。通过光波导镜片的无数次反射和扩散，让眼前犹如出现了一块巨幕，显示通知，接打电话， HUD 导航，小爱同学翻译菜单。好的，正在为您翻译菜单。甚至拍照也不在话下。有人说，任何足够先进的科技都如同魔术，而小米智能眼镜正在用一种工程师式的浪漫，让科技照亮未来。